接下来进入一个新的主题活动哦，如何拍摄影片？我们要怎么样去拍摄影片？第一个拍摄影片要注意什么？影片的明暗，明暗要适中，太暗主体太暗或主体太亮都不适合。第二个，你要稳定它的画面，用三脚架或者用一个支撑条去稳定它。第三个，你要注意取景，取景有几个方法。三分法、紧致法、水平线或者是运用水平线。那当然，取景当然有这些方法，但是你不一定会。看一下，第一个稳定画面，我们要用什么？用三脚架来稳定。然后今天也有带一台片，这个片在它使用的时候，录影，每一台电脑它的对焦功能不太一样，而且还按一下，录影它可以调亮，可以调暗。看到吗？按一下对焦，对焦你说可以调亮啊。那我们先把它调成这边。装了以后，会不会掉下来？不会。现在我要录影，我是这样拿着，我是这样拿着走，是的。你要把你的脚架，要把你的脚架打开。而且打开脚架之前，老师先跟你讲一下脚架。脚架通常，脚架下面会有一个底座，底座是要锁什么？锁相机或者是锁像这种固定架用的。我们的脚架上面有几个部分。这个叫摇背，为什么要这只？假如没有这只，你不好旋转。你有多了这只的话，它可以慢慢转。有的那个脚架这只很长，这么长。是这么长要干嘛？要打人哦？不是哦，这只脚架越长，你在旋转的时候越省力。第一点越省力，第二点。这只脚越长，你可以旋转的越慢。但这很长的时候，你会转这条腿，你可以慢慢转，不像这个转一点点，它就移了一些了。这只越长，你可以做越细微的那个推移镜头的动作。那我们再，接下来这个是它的伸缩架。那我们要开伸缩架的时候，我是教你怎么开。伸缩架随便开就好了。所以要看很久，这样子，你一开始先把它倒立，然后两只手，有的是3个，一起打开，一起打开，一起打开，过来，好，起手。我是这么简单，我也会，找一个人来试试看好不好？这是脚架的记忆的方式，然后接下来这个东西是一个摇背哈，它这里要先松开，松开之后这个可以把它摇起来。这是一个机械式的旋转摇背，这是一个伸长背啊，但是我们伸长以后会有一个坏处，为什么要这个？这种脚架是给相机用的，它是用来拍照的。这种脚架不会是录影机用的，录影机通常不会有多出来伸出来这个动作，因为你脚再把它伸出来，它在上面容易会被风吹了以后，你的画面会摇。真的假的？你一定要拍过才知道，你在外面拍，你用这么长，风吹一定会摇。所以一般来说，我们都不用这个。所以我这样慢慢转，这样，不一定慢慢转，你要不要松多一点，直接拉开。怎么做？高低转，你看没有吃？我们通常这个录影的话不伸长，我说它不够高怎么办？你想办法换长一点的脚架，换成这样子。
我说啊，有的时候那个我这边有一个东西垫着啊，没办法，那样没有水平怎么办？没有水平怎么办？你就把这里松开，然后往下松开，是不是会往下？把它弄到好像这样子又平。你要自己去调整，这是谁的工作？摄影师的工作。摄影师要取得最好的摄影环境。第一个，第二个，这有一个滚轮，这样。然后接下来是要教你怎样放这个。通常这个的画面会朝向我们自己，所以你在放的时候一定要朝向我们自己。然后，因为这个画面这里嘛，镜头在哪？在这里，就这样子。然后这里把它打开。但这个是要拉到每一个底座的使用方式不一样。拿到脚架以后，要先学会如何使用那个，要怎么样把它锁进去。然后好了，是松开，它就可以动。这里呢，松开，它就可以这样子。哎，这是前倾后倾嘛，这叫做纵向的摇，啊，这个叫水平摇背。那我们开始录影的时候，我从这里看好不好？因为我在开始录影，假设我把前面的关掉。小朋友来，你在那里。我们再请那个我们的模特示范一下，大家可以到这边来看一下。我们模特是不是用欧密码？再多吹一点点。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盛起来。好，盛起来。你看啊，现在欧妈妈对不对？我们要调整它，第一步要先对它对焦，对焦就按它脸一下，没有改善，有没有改善？没有。像 iPad 的话就是没有改善没关系，我再对一次，然后把它上面有个光往上拉，有没有改善？有没有改善？有啊，老师有改善的啊，不过它后面整个好白哦，对不对？所以事实上哦，为了外面的光跟里面的光平衡，我们必须要适时的打光。怎么打光？例如这样子，两个光，这样有没有差？怪怪的，对，有点怪怪。怪怪的啊，怎么像遇到鬼啊？这个是什么？灯光的效果，但是这个是很专业的灯光灯吗？不是啊，这一个20块，这一个30块，这种灯 LED 灯就是临时照明用的哈，这不是真的专业的打光。那专业打光的灯泡啊，在剧组里面是有的，可是我们不可能带那个东西来。这是这样跟你说。一般来说，你希望外面也正常，里面也正常，你就必须要对它进行补光，这是摄影的一个基本概念。看哦，我这样把它拉亮，它正常的啊，外面怎么样？它像身处在天堂一样，外面很亮，很像在天堂，对不对？它第二个是用支撑点。什么是支撑点？你只要一只手这样拍，一只手，你刚刚被常看到人家这样子一只手拍，主要是要显示自己的手多么强而有力，不会乱晃。但基本上这是不专业的方式。没有，摄影第一个要有一个稳定的画面是最重要的，拍出一个很棒的相片。例如你拍到一张老鹰抓鱼，抓到一瞬间，走的画面，你被我抓走了，你拍到了，我拍到了，然后发现老鹰好像有点晃，所以你要拍照的话，一定要想办法让你的手很稳定。怎么样拍照可以让你的手很稳定？你看看他怎么样拍照会比较稳定。你把这个当做相机拿着，好，用手伸进去，这样拍照最稳定嘛？你有没有心跳？你有没有喘气？你的手好像在晃的。你想想，我2只手，这样拿稳定？我这样比较稳定了。怎么样还可以比较稳定？现在把你想3个稳定的方法。第一个方法，我放在头上稳不稳定？
一定比我自己拿的稳定啊。哦，第一个方法放在头上，是没有那么多人的头可以放。你觉得这样很奇怪，你就放在哪里？肩膀上，对，这是稳定。第二个，你的两只手，这样我们要讲一个叫做支撑点哦。你的手要找支撑点，因为旁边有一个人可以跪，就支撑一下。这样有比刚刚两只手拿的稳定，支撑点，或者是没有人可以跪的时候，这样，左右。鸡翅膀靠在自己身上，这两个这样子，然后就1点2点，然后接下来走第3点，第3点手伸长一点，靠在自己脸上，是这样好好笑，可是这样可以拍出很稳定，还有更好笑的，你看，我先对好画面，当然我们肩膀看，不稳定，稳定，还有吗？有啊，这还有，这样子。啊，老师有那么多奇怪的姿势，这么多奇怪的姿势是要干嘛？就是要拍出什么稳定的照片。刚刚是拍照哦，那你假设你是录影的话，你要尽量找到可以录影，跟拍照不一样，录影是不是要撑很久？对不对？通常剧组在拍摄的时候，不会真的叫录影师，真的摄影师一个人在那里哦，好累啊，5分钟，好了没？好了没？我手快酸死了，我手快断了。不会真的叫他这样子，不会找一个人，你是产物对不对？来，叫产物来，把摄影机靠在他身上，可以录。5分钟不要动啊，不要一直动啊。产物要干嘛？负责不要动。你可不可以5分钟不要动？可以。你可不可以5分钟拿着相机？不行。但是比起来，叫一个人5分钟不要动，顶着相机，比一个人拿5分钟好，懂意思吗？这个地方太艰难了，真的没有办法架摄影机。为什么？例如我今天要去拍荷花，荷花旁边会是什么？淤泥，对不对？污泥水池，对不对？你会想把你的脚架丢到水池里吗？不想，搞不好掉进去只剩这样子。那假如你没有办法，你就在一个最靠近荷花的地方，把东西摆好，叫一个人站在那里，让你搬脚架，都可以，可以。脚架很多种，很多种脚架。那你要懂得去用，这是变通的方式。所以我们在摄影的时候要懂得变通。好，那最后那个影片，那我是透过 EP 值或者是完全快门来调整。最后是要教你取景。我们取景啊有几种办法。第一个是3分法。3分法就是把东西分成3分。3分法不是3分法，这个东西好那个，到底什么是3分法？例如，通常拍照跟拍电影有着很大的关联。你电影要拍得好看，拍照不一定好看，但是你拍照拍得好的人来拍电影，他的画面一定都会好看。你知道为什么？拍照拍得好的人，他很重视取景跟画面的平衡。当然我讲的好看不是真的说剧情好看，而是它的画面一定好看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我们现在看第一个叫3分法。什么叫3分法？你看这个第一部分，老师这有一个红帽子在中间，这样子，这不就东西放在中间吗？这样有3分法吗？这样3分法没有，其实是有的。什么叫3分法？其实它把画面分成了，因为它的宽度的这样子，这个一份，是变成一个3份。这是一个很基础的3分法，这是 OK 的，因为我们接受这样子，这种3分法又叫做中央构图，叫做中构图，但这不是广义的3分法。广义的说像这样子，这个样子3分法，他把画面，他把这个东西放在下面一点点，或放在左边一点点，这个3分法其实又跟景致构图有点关系。他把它后面1、2、3。那上面其实是一样的景物，这是3分法的另外一种。但是我们会接受这样子的画面，为什么？
这样的画面，左边左下角重是主体，右上角轻，有重有轻，你看了不舒服。小朋友，你现在看可能没感觉，为什么没感觉？对，就是没感觉。你调了很多下面之后，你看了很多下面之后，你对下面的美丑，但不是说丑了，美或者是不美，你就会有一种特别的感受。那这个是一些经过千锤百炼的专家，他们把拍照片如何拍得好，做了一个归纳。第一个是基础的三分法，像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看下面，这个就是三分法。上面的只是告诉你什么叫三分法。那为什么这叫三分法？这个地方它利用水平的方式，把画面分成了3个层次。近景，你有看到花吗？有。中景，中景就是这个丘陵跟山峰，以及上面的什么？天空。天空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基础的三分法。最基础的是长这个样子。那一般来说，我们在台湾没有可能说再拍到很多层次的一个画面哦。如果我以前去土耳其的时候，我拍到一张照片，那张照片很厉害，总共有6个层次。等一下有机会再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那个地方很特别，是大陆地形，然后又在山上，就是拍了一个很特别的城市。这个是一个三分法的方式。接下来你看，他把分给你看，只要你去外面拍照，你可不可以这样子分？可以，你可以让近景多一点，近景有的人都会只拍摄，有的人拍照哦，会只拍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也好漂亮，可是他忽略了一些东西。假如你加上一些近景，你可以让你的视觉是更深的，更深哦，甚至这样讲，就是说它可以看到你周围环境跟远景的关系。但是，假如这里是很多垃圾，你要不要拍？对呀。你要有选择性的选择如何使用三分法。对啊，那假如这里真的很多垃圾，我们知道这样子，那这样子拍可不可以？也可以，你可以这样子把绿色这个部分让它分量大一点点，然后中间呢差不多，然后再用天空变成用这种方式去做散分，那变成说你只要往前走，离开哪里？离开垃圾堆，你就可以去拍。三分法。景致构图其实它也很简单，它就是一个广义的三分法。它把直的切3分，横的切3分。你看这里，就像变成一个9宫格，对不对？每一个宫格都是一样大小。那其实这是一个横的三分法跟直的三分法放在一起。那他跟你说，你只要把事物的主体放在1、2、3、4这4个点，是不是有4个交叉点，对不对？只要把事物的主体放在这4个交叉点上面，你就会让你的视觉看起来是有一个层次的。像它这个样子，它把东西放在这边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。但是对比这个看起来，因为我们的人的视觉很奇怪，我们看到一张照片，为什么用三分法？为什么用景致？我们的人就看久了就会习惯，在某一些点，要是有东西，我们的视觉会很容易落到这里，落到这里，落到这里，落到这里。但是你放在这里的话，我们的视觉会偏移，因为它在右下角，然后视觉焦点在那里，相对的会忽略左边这些东西。那忽略的时候，我们心里就会有一种感受，觉得这个照片要是可以怎么样，可能会更好，就是会有这样的感受。这是一种人心理的美感感受。那没有办法跟你讲为什么，因为就是这个样子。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景致构图。然后最后来一个垂直或水平线。垂直或水平线就是你当到一个地方有很多垂直的东西，或者是水平线的东西，你可以运用它延伸。延伸，什么叫延伸？这是对角线 S 型，这是水平线构图。水平线构图，你看这边是不是有很多个横线？就很多横线，或者是你在某一个地方，你看到楼梯，楼梯你从下往上看一个楼梯，你会看到很多水平线。
会。那个东西我们拍了以后，我们的人的视觉很奇怪，他不管是看到垂直的、水平、垂直的或水平的，或者是垂直的，或者是看到一个对角的，我们人对看到某一些东西，它有一个特别的视觉偏受，视觉偏好嘛。那这个东西就是可能是因为我们受教育，或我们在自然界不容易看到。我们自然界里面容易看到水平线吗？不容易。我们自然界里面容易看到很多垂直线嘛。垂直线倒是比较容易啊，哪里？树林。树林是不是有很多垂直线？还有哪里有很多垂直线？下雨的时候，我们就喜欢看对角线，而且构图都是可以拿来运用的。这个东西是你之后要慢慢学，这些都是美感原则里面的一部分。现在又到了我们课程的一个段落哈，我们来问一个问题。第一个，我们在录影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稳定画面，对不对？要如何稳定你的画面呢？有什么方法？学它。用脚架。用脚架。还有吗？找一个人当脚架。还有吗？自己想办法，用支撑点去支撑，对不对？不管是2点或3点可以让自己得到最多的点支撑是最好的。好，等一下下课我们想办法。第二个问题，我们构图的方法很多种嘛，对不对？我们随便讲出几个。好，随便讲个3个。德彦，讲一些构图的方法啊。紧致法，还有吗？3分法还有没有？对，那全部都讲出来，垂直线、水平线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这个课程先到这里结束。